金秋时节，阳光温柔，惠风轻拂。我们一群退休的老朋友相约来到河边钓三文鱼。河水清澈见底，波光粼粼，极为颜亮的鱼影在浅滩间闪动。那是大自然给我们的邀请，也是晚年生活里最让人期待的惬意。早晨的河边热闹非凡，老钓手熟练地准备好鱼竿，嘴里还哼着小调整理饵料，动作熟练的像位老匠人。大家见面都笑着打招呼，今天气色好啊，昨晚做梦都钓到大鱼了。笑声与水声交织在一起，映出满河的喜悦。阳光洒在河面，水波金闪，微风拂面，让人心旷神怡。几只白鸥掠过水面，远处枫叶红了，秋意正浓。我们这些退休老人仿佛也被这金秋染得格外精神。钓竿一甩，现在空中划出一道优美的弧光，饵料轻轻落入水中，一切都那么自然，安静又充满期待。不多时，老钓鱼高手屏息凝神，一提竿，一条尺长的三文鱼跃出水面，银光闪烁，引来阵阵喝彩。好家伙，这条够劲！上钩了，你看，跟着走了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在那儿啊。钓鱼高手现在又是跟着现在遛鱼了，刚放竿10分钟左右，不到10分钟吧。哇，那老远！啊 ，big fish。我还这里。钓鱼的地方，我们走这个公园，这地方就是一个钓鱼的地方。我们通过这条小路，直接可以来。所以我们钓鱼的人，是否来钓鱼的人，都是按照规矩把车停在这个牌子的后边。所以说，这地方牌子为了让大家明显起见，它有2个限制牌子。这汽车前面还有一个这样牌子，就是警示大家。在这到前面不准停车。这座公园很有意思，前面我们在树上看有这样的五彩石，挺有意思。这彩石上画着各种各样的小孩、小动物什么的，你看画的很好。你看，钓鱼的间隙，大家坐在河边石头上泡茶聊天，秋风还有那份属于老年人的宁静与从容。此刻河面泛着金红色的光，大家收起钓具，互相展示着今日的收获。对面的鱼已经上钩了，现在那个钓鱼者正在放线。哇！哇，这 big， 这个 big， 哇！看到你了，有啥用？鱼没上来呀？鱼上来你再看。哇，是不是有个鱼？达标的鱼被小心地放入水桶中，个个神采飞扬。有人感叹，这不是钓鱼，是钓心情。
金秋的河畔不仅钓上了三文鱼，也钓起了我们对生活的热爱，对自然的感恩，对岁月的珍惜。这是丰收的喜悦。哎呀，我鱼尾先进，啊，OK，这个是。收获满满。给小弟了，你休息一下了。Hello，来，给他照个相，照个相。这视频。可行。嗯，好 ，OK。Big， 最后一条，圆满成功。日落西山红霞飞，转速打把把云鼓。今天早上呢，我们做了充分的准备，因为前几天天气不好，选到了今天。今天是阳光明媚的日子，特意选了今天。我们让了上礼拜三，今天是礼拜五，所以说今天又是周末，我们大家非常高兴，唱着《日落西山》，是把鱼钓回来往家归。好，满载而归。1、2、3、4。